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莆田新款电动休闲车，莆田猛禽，五门四座，封闭式设计，防水防尘，节能环保，噪音低，大灯透亮，射程与液晶仪表一目了然，倒车影像，旋转开关，操作简单，风扇、天窗，散热通风效果更好，宽大座椅，乘坐更舒适，后排放平，可载货，随车配有备胎罩，可拆卸，车顶行李架，轻松解决载货需求，密封充电口，防水防潮。想了解更多车型，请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